呢，在澳达去这个舞蹈学校有个活动，就是啊，每一个女孩选一个男伴来跟你一起参加这个期末的舞蹈演出，舞种是芭蕾。大胖媳妇认为那肯定是他了，但是在澳达想了一想说，我想带我的小弟弟。大胖媳妇本来以为这是人生第一次和女儿同台共舞，属于高质量陪伴，没想到女儿选择了弟弟，就心里有点失落。去看了一眼他这个舞蹈班，发现别的孩子爸爸都挺年轻的，就挺帅的，嘴上没说啥，心里呢正经多心了，是不是女儿嫌弃我，对自己下手了？最近减肥减掉了18斤，天天健身吃沙拉练舞，甚至还给自己约了个植发手术。然后这个彩排练舞的时候呢，大胖媳妇和拿铁都去了，然而胜算在握的拿铁却频频出问题。首先拿铁对这个四小天鹅华尔兹舞曲无感，站那儿不动。我说老师，我是妈，我了解他，你给他放一下逆战。拿铁在这个出道之前路子比较野，属于混迹铁岭广场舞上的广场舞王，跳疯好几个老太太那种。然后逆战一响，拿铁嗨了。这是第一个问题，音乐的错位。第二个问题呢，就是拿铁无心搞艺术，一直忙于社交和普及东北话。在澳达的好朋友被张拿铁撩了个遍，人家小女孩认认真真给他讲天鹅湖的故事，就说后来这个白天鹅啊，这个 Swan 他带了。拿铁问白天鹅为什么嗝屁了？嗝屁了，为什么嗝屁了？不出一会儿，满场东北话。参加芭蕾舞演出的一群小白天鹅，现在都是炖大鹅的味儿，炖大鹅的味儿。在澳达看着平时跟他叭叭叭说英语的孩子们，一个一个的倒下了，那个表情就是家人们谁懂啊？拿铁老出情况了，但早达还是觉得有点想带弟弟跳。大胖媳妇不死心，还是坚定的跟儿子公平竞争、公开角逐。结果张拿铁彩排的时候上来裤子就掉了，倒是大胖媳妇一顿神舞，那3尺8的水蛇腰有一点风韵在身上。他不是我爸，不是你他。回到家，早达还是在纠结我到底该选谁。大胖媳妇没有气馁，平时啊告诉早达你得自己做家务，现在他爸都包了，那衣服洗的锃光瓦亮。我说你别的洗的不错，但内衣手洗老洗不干净。你用好爸爸内衣露，不光洗得干净，还是专为有孩家庭研制的，护肤级水润质地，不含有害化学物质，亲肤无刺激，对皮肤更友好，低泡一漂无残留，温和保护你的细皮嫩肉的双手，省时省力更省心。好爸爸真不错。然而早达似乎就不为所动。父亲节的前夜，大胖媳妇觉得自己跟女儿登台共舞这事儿无望了，挺失落。结果早达过来跟他爸说，爸爸你知道吗，我带着弟弟就只是想显摆显摆，我肯定会选你的，我知道明天是父亲节。还特别暖心，给他爸写了一封信。这写啥了？我看不懂。早达搂着他爸说，爸爸，我听说你最近在减肥，还想长头发。 You haven't had much hair since I was born, but it's okay. You're my favorite dad. Oh, thank you. 我说啥呀？听不懂，听不懂。父亲节，大胖媳妇和早达上演了父女共舞小天鹅。虽然得穿成这个样子，但大胖媳妇还是非常开心。踮起脚尖，提起裙边，让我的手轻轻地在你的肩，舞步翩翩，呼吸浅浅，爱的花儿子多甜。温迪来了，为了见到半年未见的孙女和从未谋面的孙子，他从温哥华一个人漂洋过海来到了中国。这是温迪第一次来中国。我跟大胖媳妇结婚8年，父母都没见过面。我家这几个近亲说到底都是网友。我们去机场接机，我爸一共跟温迪就视频里说过几句话，根本记不住他长啥样。在机场看着个外国老太太出来，哎，这是不是温迪？然后就问大胖媳妇，哎，那是不是你妈那个？大胖媳妇说不是。我爸说你确定吗？那不是你妈，我看像呢。整的大胖媳妇非常认真严肃的告诉我爸，哎呀，爸爸，10分钟不倒，你已经给我选了6个妈妈了，6个妈妈了，我请你冷静一点，不是所有的白人女性都要做我的妈妈 ，OK？ 然后温迪出来了，跟我爸相见。我爸说啊 ，Hello Wendy，Welcome to Beijing。温迪说 Hello， 我应该管他叫啥？我说对好，管他叫啥呢？叫亲家公有点别扭。大胖姐说叫大哥。温迪学会了，对 ，OK。但是温迪这点汉语吧，都是跟他孙女学的。你跟小孩学汉语呢，你学的都是叠词。温迪叫完大哥，走着走着就记错了。快出机场的时候问我爸，你要带我去哪里呀？哥哥，哥哥，给俺都逗稀了，但是给我爸整不好意思了，脸通红，装没听着。温迪又问，我们是去地下车库吗？哥哥，我爸说，温迪，一个哥就够了。温迪说，我也没管第2个人叫啊。从机场回到家，我同事帮温迪拎了一下行李，还跟我说，哎姐，你平时说你婆婆抠是不是有点夸张了？人老太行李可沉了，给你没少拿东西。我说是呢，可能是她改变了。结果温迪行李箱一打开，16斤儿童书，为啥呢？他是在加拿大一个跳蚤市场，有人卖的不要的书，$1 3套，16斤，高低要带来中国。结果在机场托运时候被罚了200刀，罚了200刀。然后给第一次见面的宝贝孙子拿铁4沓贴纸，砸他一脸，给早达带了2大把他们装点圣诞树用的那种淀粉糖。不得不说，就是婴幼儿礼品这一块，涉嫌人
人民币得3块5以上啊。孩子完事儿了，到了成人区，其实吧，温迪就是给俺全家买了一套碗，硬给拆成了4个礼物，分着包的。我妈、我爸、俺们2口子一人1个碗，给我们拜了个晚年嘛，然后温迪还偷偷给我拉到了厨房，说：“今天你最美，我最爱你。今天你先挑，你觉得不好看的。”给我哥哥，我觉得他不会在意。哥哥看起来很宽容的一个人，我们就都是碗嘛，只有大胖媳妇是被他妈叫进房间单独聊的。出来的时候，大胖媳妇手捧20条裤衩，我就跟大胖媳妇说：“我说还是不一样哈，你妈说到底还是对你是最大方的。”大胖媳妇说：“大方啥呀？我说我又胖了，缺宽松裤衩。他说他可以给我带，刚才告我240，只收现金。跟别人好歹还买一个礼物，跟我属于纯代购。”然后晚上我爸就请所有人出来吃饭，大胖媳妇呢都觉得他妈给我爸一个碗太寒碜了，路上赶紧去买了一瓶好酒，在饭店的走廊里就给温迪了。温迪说：“哦，亲爱的，这又是什么鬼把戏？”大胖媳妇说：“妈，你记住，这个是你要送给你哥哥的礼物啊。”温迪说：“啊，那还要我花钱吗？”大胖媳妇你赶紧进去吧。我爸这不收了酒了吗？说啊，哎呀，我还不知道呢，加拿大人互相也给这个。温迪说：“我的就加拿大人给的。”我爸说：“你的礼物很贵呀。”温迪问他儿子：“我的礼物很贵呀。”我爸说：“你看你一个加拿大人来到了中国，哎，这么努力来适应我们的文化，这个与其说你送的是一份礼物，不如说你送的是一份真心。”温迪问他儿子：“我的真心到底多少钱呢？谁能告诉我送的到底是啥呀？是啥呀？”张大铁要和他爸去参加小小主持人的比赛了。我妈给张大铁报了一个兴趣班，叫小小主持人，已经学了10节课了。现在要有一个汇报表演，每个孩子和家长打配合，一起完成一段贯口演出。张大铁要强，在所有的题里选了一套最难的、最长的。我买了烟袋乌木杆，我是掐着他的2头那么一道黑，二姑娘描眉去演戏，照着他的镜子那么2道黑。回来天天在家练，跟他姐一起练。俩人你别说啊，现在已经练得非常默契，基本很流利了。8到9到10道黑，我买了个烟袋乌木杆，我是掐着他的2头1道黑。妈妈，我跟姐姐练的可好了，我是最棒的。那到时候可不是你跟你姐去，是你跟你爸去。因为他是第2天晚上比赛，我第2天不在北京，只有他爸能陪他去。那咋办？孩子练了那么长时间了，咱也不能就不让他去了，那就练呗。我数1、2、3，咱就开始。1、2、3。这，你是啥呀？我是你爸爸。我买了个烟袋乌木杆，我买了个2袋是心眼儿。你是心眼儿啊？二兄弟描眉来演戏，二娘的描眉2条气。他们也不缺个什么。但是大胖媳妇自己觉得，她说出来的和我教的已经8、9不离10了。她觉得再练2遍，他们就是夺冠热门。我买了个烟袋乌木杆，我买一个2袋。我买了个烟袋乌木杆，我买一个2袋牛肉干。你是不是故意的？你是个故意的。1道黑2道黑3、4、5、6几道黑，买一个2袋乌木杆，2道黑，二兄弟描眉2条气。到了比赛当天晚上，我以为张大铁这个脸是必丢无疑了，他只能面对这个现实。没想到他赛到临头依然没有放弃，他找他姐求他姐说：“姐，你能想到什么办法能让爸爸不跟我去吗？”他姐也是心疼他，找到了他爸的自行车锁，跟他爸说蹦床上的吊环松了，让他爸帮他们绑一下。于是就上演了一场请君入瓮，瓮中捉鳖的大戏。你说这孩子这么有主意呢？关键是大脑发育黄金期把握住了。喝的飞鹤星飞分准瑞，科学添加5大脑磷脂，其中 DHA、ARA 达到1比1.7黄金配比。飞鹤专研大脑营养，而且连续4年全球销量第1，大品牌硬实力，喝着也放心。到这儿，大胖媳妇也没想到自己跟张大铁的情绪是完全相反的。外边张大铁想的是，只要没我爸，我也许能夺冠；他想的是，我得赶紧逃出去陪儿子比赛呀，儿子没了我，比赛得完蛋。你爸最后到底还是去了？我本来都跑了，我爸给我追上了。哎呀，那演完大伙儿给你鼓掌了吗？我演了啥呀？一共10道黑，我跟爸爸刚说了2道黑。老师说拿铁和爸爸可以下去休息了，谢谢。